我们如果到第3册复习完的话，大概10个章节嘛，对不对？好，10个章节。所以呢，如果老师进度上来讲，尽量，因为第4册我们现在就在上，好，所以那个也没有什么复习可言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尽量上，尽量以那个第1到3册为主，好不好？然后第4册如果到期末，我们这没关系，我们期末结束之后，老师如果有多的时间，我们就再把这后面的再把它结束掉，就尽量上，因为我觉得像我们今天本来想预计这样，我会把1节课1个章节，1节课1个章节，但是如果要讲细一点的话，就没有办法这么快，好，所以我们尽量还是以那个扎实为主，好，进度我们不改，好，我们叫责任制的，你知道吗？以前工作也叫责任制，哦，那个事情没做完不能5点下班，要10点才能下班，或11点、12点，不要走科技业哦，我觉得现在科技业真的很惨。下班打卡继续做。对，下班打卡继续做，对，他叫你规定你先打卡，你加班是你家的事，先打卡对，你就想拖延战术，最后打卡来就那个赚加班费，没有这种事，不过我们以前那个加班可以赚便当，赚1个便当，我觉得还不错吃啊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那个。刚刚讲完这些乘法公式之后呢，你们自己要特别注意3次、4次是最重要的你要自己很快的把它推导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就先看一下这些实数性质比如说第6题这一个这个是比大小的关系了来，如果今天有一个数字 a， 它满足它大于等于-2，然后呢小于等于4，然后呢有个 b 呢，它大于等于1，小于等于3。介于1跟3之间，介于-2跟4之间。好，它分成4小题。第1小题，他说，请问你2a 加 b 的大小范围为多少？好，其实这个题目非常简单的。2a 是谁？2a 就是把它通通乘2嘛。当然你中间乘2倍，左右两边都要乘2倍。好，这是固定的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把2a 算出来。2a， 好，那就大于等于-4，小于等于24得8。好。然后呢 ，b 的部分你就把它放在这里，没有关系B 的部分它一样是3跟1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小心，它要求的是2a 加 b 的大小范围等于多少？加法比较单纯。其实你如果比较保险的做法是都加。什么叫都加？请看一下这里，8加3 11嘛，对不对？8有可能2a 最大是8嘛，我们就从最大的加它最大的，最大的加它最小的9，可以吗？然后呢，-4加3，-1，-4加1，-3，所以呢，在这4个组合里面呢，我们就挑最大的是谁？11嘛，可以吗？有可能最大就这样子嘛，最小的-3有没有问题？就取范围嘛 ，OK， 好，就这样来做。好，那再来呢，第2小题也是一样它现在要用 a 减 2b 来，第2小题 a 减 2b。好，那我先把 a 写出来，-2是2b 的部分来，2b 就是 b 乘2的意思，所以全部把它乘2。好，就这样子 ，a 减 2b。好，像这样的话呢，因为我刚刚讲过了，加法很单纯，加法你有没有发现，最大的加最大就是最大，最大的加最小的加最小就是最小。可是减的部分你就要小心你看一下，4加6 10，-2加2 0，一定吗？就不一定你不要这样算来，你自己看一下，用不用这样的方式来做配的？我用最大去减掉，有没有？它是 a 减 2b，a 减 2b 嘛。a 减 2b， 所以我用 a 减 2b， 4减6 -2， 可以吗？4减2 2 ，OK 吗？好，来，再来-2减6 -8， -2减2 -4， 这个时候你把它配4个出来之后再填回去就好了，这样比较单纯一点点。所以最大值就是2，最小值就是-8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
第三小题 ，a 乘 b， 好，那 a 是介于-2跟4之间 ，b 是介于1跟3之间，然后呢，它现在要求 a 乘 b 的大小值，来，这里也是一样啊 ，a 乘 b 你找最大乘最大，3、4、12，4乘1的4，然后呢，-2乘3-6。-2乘1-2，所以你不要直接像加法一样，加法可以直接最大加最大，最小加最小哈，但减跟乘都不行哈。好，所以呢这里就直接12-6，有没有问题？来，最后一个 a 平方。好 ，a 平方的部分就是 a 乘 a， 哦 ，a 乘 a。来，我先讲，很多同学会犯了这一个题目的陷阱哈，他就是说，老师我知道 a 乘 a 就是4乘4 16，哦，我再写一个好了，哦，好，有些同学会用这个做法，先不要抄，这个做法是错的哦。来，有些同学要4、4、16，老师我知道你刚刚乘法也这样做嘛，所以我这一个4乘-2 -8。-2乘10-8，然后呢-2乘-4，所以他就写 a 平方就是等于16跟-8之间，这对还是错？原因何在？对，所以呢，请问你，它最小值是-8，还是要改成谁？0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听得懂意思吗？因为平方完之后不可能是负的，最小就是0嘛。因为 a 是介于-2跟4之间，它可以是-1，可以是0，可以是1、2、3、4都可以。所以其中那个0会造就成最小值那个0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记住一件事情哦，啊，这就不要。好，你要抄也可以了，抄起来嘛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一种实数性质的一个判断方式就这样子。那右手边的题目一样，所以我就不再讲。91年学测补考，哦，那个补是什么意思啊？补考好啦，其实这应该由我来讲，那是我年代的事情啊。以前我那个年代学测考2次，哦，考2次，就是11月份先考1次，然后呢，再来好像1月份的时候再考1次，然后这2次的成绩呢，你选一次好的，好去做申请。申请跟推甄，所以那时候还有来1次的机会嘛，就跟以前的机测2次机测一样意思啦。现在没有了嘛 ，OK？ 人总会犯错啊，我们要给他一个机会啊，所以要考2次。现在没有我觉得不给机会不给你机会了，就错就错了啊。所以以前有指考？以前有指考，以前我们叫大学联考，大学联考。大学联考还是占的比重最多嘛？像我们那一个推甄出来的人数，大概就是金门高中那时候我那一届60几个上，推甄就上了，推甄申请就上了，所以我们60几个就被隔出来，不能再跟班上一起行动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是异类。可是现在呢，我们被隔离哦，然后隔离出来就是成立一个快乐班我跟你讲过，那个快乐班是早上2节课上英文。许维全老师上的，很快乐，他在那边上课，我们不知道在讲什么了。然后3、4节就上体育课嘛，下午就自由活动嘛，这叫快乐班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隔绝，学校很怕我们去影响到那些学生，然后有些学生会受不了跳楼自杀这样，所以就不准我们接近他们。因为那时候学测以前推甄跟申请入学刚开始嘛，所以那时候不盛行。不盛行就是有些人就是很幸运，像我就很幸运，就先上大学。绝大部分还有300多个人在那边念书，你去干扰他们就不行嘛。可是现在颠倒了，300多个先上，然后剩那个60个在那边念书考指考，所以就刚好颠倒过来。所以那个300多个没办法，只要那60几个到旁边去，到图书馆去成立一个自己读书的一个时间，所以我是觉得啦，你们到时候学测考完，如果真的那个学校不是你真的很想念的没关系忍一下，再考个指考，
好，再拼拼看，可不可以保留学籍？学测如果推甄上，可不可以先保留再考试考？不能填，不能哎。上了就不能填，你可以去考试，就是不能填。哦。啊，我不能考完之后再看我分数再决定，不行哎。已经占掉一个位置。哦，那真的太可惜了哦，所以这个赌注也蛮大的。好了 ，OK， 来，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，翻过来，来，那一题你们再自己回家再把它研究一下哈，记得。好，那刚刚不小心讲了第一小题，对不对？哦，次序大小，真大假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第二小题的这两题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题目哦。来，如果今天是根号哦，根号加根号。这种题目，如果我要比大小，来，我记得我以前有讲过，用所谓的平方法，好，那平方法的意思是这样子，来，什么东西可以用平方，什么不能用平方？好，如果有一个数字 a 比 b 大 ，a 平会不会大于 b 平？会不会？ a 比 b 大 ，a 大于 b， 则 a 平一定大于 b 平，这句话对不对？不对，原因是什么？负数。对，有可能是这样子 ，a 是1 ，b 是-2就好了，这样就刚好颠倒过来，有没有问题？对不对？所以两个如果一正一负或者两为同为负的话，那就没办法用平方法来做比较。可是如果我今天跟你讲说 ，a 跟 b 都是正数。A、B 属于正数，哦，正数。好，那正数的情况下呢？请问你一件事情：正数取平方，大小关系会不会改变？比如说2大于3，3大于2，取完平方，大小关系会不会变？不会嘛，因为两个都正，好 ，OK 吗？所以平方法比大小，它只适用于什么？只适用于都是正数的情况下才可以用。好，那我们来回头看一下这一题。这一题其实呢，根号6加根号2，根号5加根号3，根号7加1。如果你要比大小的时候，你不可能这样猜完。你说老师，你刚刚讲一个叫做直接猜测法嘛？几点起？2点多加1点多等于？一定吗？不一定嘛，哈，有可能是3点多，有可能是4嘛，对，超过去。啊，这个是2点多加1点多，哎，那也是2点多加1点多，啊，糟糕，好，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就没办法比较大小，对不对？所以不是用那个。但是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，A 它这里根号6加根号，请问你是正还是负？正的，正的，正的 ，A、B、C 都是正的。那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我就利用平方法，我把它 A 平、B 平、C 平。啊，也就是等于它的平方，它的平方，它的平方。那请问你，平方完之后大小关系会不会变？不会嘛 ？A、B、C 谁大还是谁大？好，为什么做平方法？很简单，因为它就等于 A 加 B 的括号平方等于 A 平加 B 平加2AB， 对不对？所以根号6的平方叫6，根号2的平方叫2，6加2等于8，加上2AB，6、2、12。有没有问题？同样道理，这里也是一样哦。A 平加 B 平8，加上2AB， 2根号15。那你知道我在干嘛了哦？听得懂意思吗？我把它这样平方完之后呢，其实呢，这个一样，这个一样，根号12、根号15、根号7，当然它最大，中小有问题。所以 B 大于 A 大于 C， 好 ，OK， 这个地方就是这样的一个想法哈。好，但是呢，这种题目当然它设计一定要设计的刚刚好，刚刚好什么？有没有发现根号里面加起来都一样？8为什么刚好都一样？原因是因为你有没有看根号6加2等于8，5加3等于8，那7加1是不是等于8？有问题？1也是可以写根号1吗 ？OK， 好，好，所以呢，这个是第一个哦，平方法。我记得我那时候推甄去面试的时候，讲话真的会发抖哎，真的脚一直抖，一直抖。你们后来练习了几次之后去还会抖吗？还是抖。被问到回答。对，回
一答不出来的时候，就会开始抖。哦，那个真的是很。后来呢，我们第2届的学测那个冲刺班就练那个改为，就是每次上课之前就会请2位同学上来，给他3分钟时间，自我介绍或者讲自己的未来梦想，或者是你在上面罚站3分钟也可以。真的，就3分钟。然后因为那个3分钟是要训练你厚脸皮，所以你就大家下面要保持肃静，因为你在下吵吵闹闹的，我站在上面我也无所谓嘛。大家眼睛是看你的时候，那个整个有些人上来脸的整个那个变红了，很好玩嘞。我觉得你们下一次也可以来试试看这样子，练习一下，上台看人家看你那种感觉不太一样啊。好，不然我们下次改个方式来解题好了。我们请同学上来解一下，然后跟同学介绍一下这题怎么解。我觉得这个方式还不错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那个第2题，右手边的好 ，a 等于3减根号6，然后这里 b 等于根号10减掉根号5，然后呢 c 等于2根号2。减根号7，求 A、B、C 的大小关系。好，你先确定一件事情，这个可不可以用平方法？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为什么不行？可以，可以的原因是3个数字都是正数，它比它大，因为它根号9减根号6啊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根号10减根号5 ，OK 啊。好，这里呢，2根号2减根号7 ，OK 啊，它塞进去是42的8，根号8减根号7嘛 ，OK 吧？可以哦。好，来，所以答案，来我们看一下，如果用平方法，平方，你们自己做做看好不好？好 ，BAC 对不对？好 ，B 大于 A 大于 C， 有看清楚了哈。平方完之后呢，你看一下，都15，减2，好，乘根号54， 50， 56。当然我减的越小就会越大哦，根号50这里是最小的，好，所以呢大家这样子。好，其实这题有一个妙招，其实这是结果论啊，你自己看一下哦。有没有发现呢？我把它弄成根号之后，96、15、87加起来都多少？15嘛，都是15，就跟那个一样嘛，加起来都是8，这加起来都是15。结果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越靠近的就越小。8跟7有没有很靠近？有最小。好，10跟5有没有最远？有最大。BAC。好，这是结果论啊，只是说，因为他们高一在考这种题目的时候，每次这个题目算来不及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，你可以看这里，通常题目设计都会里面一样。因为只要有一样，前面才可以判断它。如果今天这里给你解这样子，14，这里15，这里是14，这里是用13。请问你这样有办法判断吗？就没办法嘛，用14减它，14减它，13减它，你根本没办法判断大小关系。所以基本上这题是这种题目都一定是设计过的都要把里面变一样的。好，所以这个大小关系我们就这样带过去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范例8。
个3次4的一个题目哈。好，它现在有一个 x 的值是等于2加根号3乘上2减根号3。好，它第一小题要求 a 可以加上 x 分之一，好，你可以直接做，也可以先把 x 先画减号，都可以，随便你。好，什么意思呢？来，你可以把这个先化简成一个简单的数字，哈，比如说分母有理化，2加根号3同乘2减根号3，对不对？2减根号3的话 ，a 平减 b 平，4减3得1，所以分母就是1了，不用管它。那上面就是2减根号3的括号平方，就是 a 平加 b 平，4加3得7，减掉2ab， 多少？2根号4、3、12，哎，这还可以提出去4，对不对？哦，4提出去剩2，所以呢，2得4，这里剩3，所以7减4根号3。哎，这个步骤不用怀疑，没有什么，它就是在做分母有理化，哦，只是老师快速把它完成，好不好？7减4根号3，这就是等于 ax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它要求的是这一个第一小题 ，ax 加上 ax 分之一，这个会来，这个就是等于7减4根号3，然后呢加上7减4根号3分之一，好。好，那这个地方也去做分母有理化，就这样倒过来而已哈。来，多少 ？a 加 b 乘 a 减 b 的 a 平减掉 b 平，49减48，对不对？好，也是1。好，所以呢，这题就变成这样子喽。来，7减4根号3加上7加4根号3。分母有理化，我相信各位应该都没有问题，所以呢，麻烦你哦，我们就不用花时间在这个地方慢慢的做计算。好，所以最后呢，你看一下，7减4根号3加上7加4根号3，所以7加7得14。好，第一题答案就是14。好 ，OK， 再来我们看下第二小题 ，x 平方加 x 平方分之一。好，来，小心哦，这个题目不是要你真的把它用平方完之后再进去算哦，它用公式解，好，乘法公式。来，你还记得吗 ？a 平加 b 平可以怎么做？是不是 a 加 b 的括号平方减掉2倍的 a 乘 b？这 OK 吗？这是2次的乘法公式得到的哦。OK， 好，所以你看一下，现在的 ax 就是 a 平，它谁是 b？x 分之一。好，因为这个可以给它改成这样子，是不是 ？a 平加 b 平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直接代公式了。来 ，a 平加 b 平就等于 a 加 b 的平方减掉2乘上 a 乘 b。好。这题就结束了，因为 x 跟 x 这个题目叫做导数型的，导数型两个数字相乘一定是变成1，好，所以呢，来这个就是第一小题我们算出来的答案是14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就带进来就好了，所以就等于14的平方减2，14平方多少？256减2，256，是不是？哎，196啦，靠腰嘞，对不起，我记成那个16了。对对对，196，194，好，没有人反驳我啊。196哈，好，丑1。好，没
没关系啊，这叫自拍，因为你们没有人会看，我就回家自己看。你们不要因为那个录影就变得很拘束哦，很拘谨，没关系，可以尽量开玩笑，都无所谓。好，来，所以这是2次的部分哦，利用这乘法公式来做哦。好，那再来我们看一下3次。好，它是 x3 加 a1/3哦。好，我直接带公式，你还记得 a3 加 b3的一个题型吗？一个公式，我刚刚写在那边的哦，它就变成 a 加 b 的3次，减掉用哪一个呢？当然用这个3乘上 a 乘 b， 再乘上 a 加 b， 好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它是3次式的公式。好，那原因就是在这里哈，你这里可以跟它约分掉。好，约分完之后呢，这里也是一样，14的3次，减掉3乘上1，再乘上这里也是14，所以最后答案就出来了。哦，这里直接给你2702，2702。可以吗？好，2702哦，就这样结束了。再来 ，OK 吗？现在我们主题1到主题3都上完了哦，然后剩下主题4跟主题5。那主题4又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个分点公式。分点公式送你一句话：比例相加，分之交叉相乘。有人记得吗？对不对？好，这个一定要记住哦。分点公式。比例相加，你们在那个2上的那里是不是一直用到这个？我们最后在内分点、外分点那个东西啊，比例相加，交叉，不是这个叉，也不是这个叉，是刚刚那个叉，相乘。好，比例相加，分之交叉相乘。这个到哪里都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呢，它有所谓的内分点跟外分点嘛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哦，它所谓的距离公式。记住一件事情哦，距离就是2个相减取什么值？绝对值。中点相加除2，有问题？这个很基本的，我们再快速复习。好，那下面有第2点分点公式，就是假如呢 A 点跟 B 点竖线上2点 ，P 点在 AB 线段上。来，我先问你一件事情，什么叫 AB 线段上？它一定是什么点 ？AB 线段上。这句话，我记得我2上讲得很清楚啊。AB 直线上跟 AB 线段上有什么差别？P 在 AB 线段上跟 P 在 AB 直线上，这个题目呢，你在计算过程当中呢，有些同学会漏掉哦。来，线段是什么意思 ？AB， 所以它 P 点一定是什么点？里面的点嘛，内分点，它只有内分点而已。好，但是如果是 P 在 AB 的直线上，它指的是这样子 ，A 点在这里 ，B 点在这里。那 AP 比 BP 有可能是 P 点跑到里面去叫内分点，有可能跑到外面去叫外分点，有问题。所以它有内也有外，哦。所以要小心题目的一个陷阱哦，线段上跟直线上的差异。好 ，OK。好。这次题目出法不同哦，所造成的陷阱，那不见得每个题目都会像它那么机车哦，就是出的那么细。
好，我们看一下比例相加、分支交叉相乘的那个 m 加 n， 好，交叉相乘应该没有问题吧？我图解一下好了，来，如果今天 PA 比上 PB 等于 m 比上 n， 则 P 点坐标，好 ，P 点坐标就会等于比例相加分支交叉相乘。来，我画一下图嘛，图在这里。假如 A 点在这里 ，B 点在这里，然后它的小 a、小 bb 是它的坐标，好。然后呢，假如 P 点在这里，好，这一段 AP 是 m， 这一段是 n， 对不对？好 ，AP 比上 BP 是 m 比 n。好，这个时候呢 ，P 点坐标就会等于比例相加分支交叉相乘。n 乘 a m 乘 b 有问题 ？n 乘 a 加上 m 乘 b， 这叫内分点公式。那你如果还有印象的情况下，老师那时候讲过外分点怎么做呢？把其中一个比例变成什么？负的，有没有问题？如果今天 P 点是外分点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它题目出这样子。内分点我就照着这样做，那外分点很简单，我就把其中一个比例变负的。哎，那个负的不是真正的负的，是因为后来我们去推导那个公式出来之后，哎，奇怪，我把这个变负的，这个变负的，哎，就是外分点了，没问题。哦，或者是说，可是我不喜欢变 n， 我想要变 m， 哦，也可以啊。哦，其中一个比例变负的就是外分点。你可以自己注明一下，把其中一这是